首先关心台风快报，台东从清晨持续下雨，南回地区的4个乡镇截至上午9点，累计雨量呢已经超过了200毫米。水利署针对了大武乡发出淹水警戒。持续就要来关心气象署的最新一报，来看目前最新的台风动态。今天到明天白天都将是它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从过去2天到现在，丹纳斯台风移动速度并不快，而它目前所处的环境很适合它发展，所以在过去它增强的非常快。我们也预估它在未来还是有持续增强的可能，所以未来影响我们的时候，可能是以维持这样的强度或者再强一些些。而从卫星图上可以看到，丹纳斯台风其实它东侧比较它的旺盛对流云系结构是比较好的，而且我们从遥测资料也判断出，丹纳斯台风的东侧它的强风范围比较广，所以未来在北上的过程中，台风它比较完整的风雨结构会影响我们天气，而且即将影响。目前台风已经来到澎湖的南西方大约220公里的海面上，预估未来会向北北东的方向移动。它在今天晚上11点左右，就是深夜时间，它的中心非常靠近澎湖，到明天早上中午的时间会到达我们的海峡北部。而且目前的资料，我们重整所有的资料，预估它北上的路径是以在通过澎湖附近，然后很贴近我们西部沿海北上的路径。那就像刚刚所提醒的，台风比较完整的结构，包括台风环流本身以及东半侧比较强的强风带，就会影响我们。目前我们所发布的海上警报区域依旧是巴士海峡、台湾海峡、北部海面和东沙岛海面；陆上警报区域则是台湾本岛各县市以及澎湖。要先提醒大家，其实海面上的风浪已经增大，在我们东南边、南边和西南边的海面的浪高已经增大4米左右，其他各海面预估今天下半天以后也会增大到3到4米，而台风中心所经过的地方浪高更高，会有7米以上。同时，在台风经过这样的路程中我们要特别提醒中南部沿海还有澎湖沿海的地区的朋友们特别小心，这样的路径会让中南部沿海和澎湖会有5到6米或是更高的浪高出现。而至于在风的方面，我们目前已经出现的强风状况，目前在苏澳及兰屿已经有观测到10节强阵风，高雄有9级的强阵风。随着台风靠近，其实各沿海的风力都已经逐渐增大。我们提供的风的预测，在未来18小时提醒大家，在今天下午到晚上6点这段时间，这是滨海乡镇的风力预报。黄色的区域就是平均风会有7到8级，阵风会有9到10节风力。它在台南、高雄、屏东，还有恒春半岛以及澎湖。那至于6到7级的风力，就是6到7级则会已经开始往陆地内陆方向走，这样子走上来的台风，因为在中南部并没有屏障，所以风会直接往内陆吹过来，吹进内陆去。因此在傍晚以后到明天清晨，我们也可以注意到，除了各沿海的风力增大，我们的预估增大以外，更强的风力也都往嘉义、台南、高雄、屏东的内陆延伸。好，这样子的风力到明天清晨依旧会影响我们，甚至明天清晨会因为台风已经到达海峡北部，在西北部的风力也会增大。另外我们看到的预估在这个橙色部分，则是可能会出现10到11级阵风，12、13级的风力会分别随着台风北上嘉南还有澎湖，今天晚上到明天会更往北延伸，这部分要请留意。那目前我们发布的陆上强风预警依旧是在新北市、基隆、宜兰、花莲、台东，还有桃园以南的区域和澎湖、金门、马祖，大致都是黄色的灯号，就是平均风6级、阵风8级的灯号。其中在彰化、云林、嘉义、台南、高雄沿海以及澎湖是橙色灯号，平均风9级、阵风11级。也预估台风靠近，我们的灯号会也就是说橙色灯号区域会增多，要提醒大家要多留意。至于在台风带来的降雨，在早上这几个小时比较旺盛的台风的对流云系，它经过在澎湖的时候，经过在恒春的时候，已经在恒春造成每小时60、70毫米的降雨。我们也可以看到台风的环流在影响，
旺盛对流云系正影响在我们的花东以及恒春半岛这些地方的雨会越来越大，而随着它逐渐向北移动，雨也会往北延伸。所以看这样降雨预报，在今天早上8点到晚上8点，花东、恒春半岛的雨会越来越大，其他雨将向北延伸。然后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8点这段时间，台风中心它通过澎湖附近到达海峡北部，在很贴近我们陆地西侧陆界路径北上的时候，所降的雨在西半部的雨会增大，尤其在中部以北的雨也会开始下了。而到了明天早上之后，台风如果移动到海峡北部，甚至北部海面，西半部的天气依旧是不稳定的，但是花东地区的天气就会慢慢的转得稳定下来。目前我们所发布的豪雨特报是这样的我们预估在台东、恒春、屏东以及高雄山区，今天会出现豪雨或是大豪雨。我们先来看一下已经下的雨，我们现在补充一下，这是今天的雨量。今天累积雨量，其实从昨天到今天，在台东以及屏东已经出现大豪雨，然后在高雄的山区也有豪雨的现象。现在的雨从刚刚雷达回波，我们告诉大家会越来越往北，所以我们再回到刚刚所看到的预测的定量降雨预报，越来越往北，所以会有出这样的现象，提醒大家要留意。豪雨特报除了在台东、恒春、屏东以及高雄山区可能会有豪雨或局部性大雨以外，往北边的花莲、南投山区、云林以南的区域，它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另外，在往北的宜兰以及苗栗以南的区域，还有澎湖、金门、马祖可能会出现局部性大雨。但是今天晚上以后，随着台风北上，我们预估在彰化以北的区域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那么其中在新竹以北的区域还是比较偏向是局部性的大雨这种情形要请大家多留意。随着台风向北向我们这边移动，不论大雨特报、豪雨特报或是所发布的任何的警示讯息，都会随着台风的移动而调整，请大家在从事活动的时候特别小心。台风正在影响我们，预估今天到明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它的强降雨、闪电、雷击、强阵风以及海面风浪增强，在这2天都会影响我们的天气，大家从事活动要特别的小心。以上是今天这一节的台风动态说明。